哦，你告诉我咳嗽咳嗽啊，哎，怎么又是那个人呢？又是那个呃，又是那个我说拿了枪啊，拿了2把枪，藏在那个口袋里，还是那个人，那个脸呐、像一个毫无表情的脸呐、说到那句话的时候像或者倒吸了，人家说倒吸一口凉气倒吸一口凉气，或者打个寒颤的，也就是我们都没有期望有这样的人出现没希望有人家的保镖或者安保人员还带着枪什么之类的，在我们的意念当中，在我们的意念当中是不需要这些的本来高高兴兴、开开心心聊这种事情，他聊出来2把枪的时候，好像很扫兴。倒是因为那个枪有的时候怕那个不小心走火嘛，而且你这个手又藏在口袋里边的这无意识的，就不是你自己想的，自然而然就想到这个事情了自然而然。就像刚才我举了一个例子嘛，那一个树根在那边，在雕塑家的眼里边，我可以做成什么？你想都不用想，他已经设计方案好几个已经出来了一样的。所以刚才那个说到那个安保人员，然后他们带枪的什么之类的，他马上就想到，万一走火了呢？打了一个寒颤呢。我们并没整个过程当中没希望人家有出现武器呢，但是偏偏就出现了武器了。这个都是无意当中的这个信息来自的好，哎，好嗯。